只是喝了医生开的止咳药水，却害一名役男被怀疑吸食海洛因，关了42天。他就跟我说，就是说你有吸毒叫他承认，然后那天给我妈喝说孩子有吸毒叫他承认，就是没有任何人相信我。2015年 ，A 先生因为流感喝了止咳药水，入伍尿检结果可待因2680以及吗啡16590，比标准高出10倍，被认定施用1级毒品海洛因。他不满结果，找上医院自力救济。那这快速断线型的就是短期间将可待因12高浓度的吗啡。对，但是我就用这个当我的抗告理由，在还没进去以前。我是向法院提出抗告，那法院就是他很难以相信。原来他是罕见基因体质，亚洲人里头只有1%，代谢太快，只要喝1、2口感冒药水，尿检就会超标8到10倍。A 先生白白乐戒42天，但他拿着医院报告找上法官，却不被采信。在台湾呢，这个止咳药水里面不只有可待因，它还有吗啡，所以呢，这个美国文献其实不适用我们台湾止咳药水的状况。专家医生帮忙作证，更暴露出法务部判定标准已经过时。人体如果有这种可待因代谢异常的基因，应该要有一个新的认定标准出来。专家说，如果采用精准度比较高的头发检测，就不会发生类似状况。将国军采用比较便宜的尿液检查，根本检查不出基因异常。A 先生也许不是特例，未来碰到类似案件，国军得更精准交叉检测。3立新闻黄新成、谢家璇、陈嘉文台北报道。